哎呀，累死了。哎，今天拿了点这个东西回来。哎呀，今天啊去了很远的地方，哎呀，开了1个多小时的车。我想所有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我特别喜欢做美食，无论走到哪里就把美食做到哪里，并且都是就地取材。还记不记得去年我在惠州的时候做的香蕉花？把香蕉花拿来做成酱菜，做成香辣酱、拌饭菜，大家还记不记得？在别人眼中一毛不值的东西，在我手里都变成宝，而且做完了以后大家抢着吃。那来到这个地方呢，这里呢是启程之乡，来到这样一个启程之乡，你说这么好的启程，你觉得我会放过吗？我的香辣酱里面很快就会做出一款非常非常好吃的香辣酱，那就是用脐橙来做。那要怎么做呢？今天肯定做不了，因为我今天刚刚把这个脐橙拿回来。今天呢，人家那边叫我过去，然后呢送给我一些脐橙，然后我把脐橙拿回来了。真的，这个脐橙的口感确确实实跟我们在外面买的真的不一样，毕竟这里是启程之乡嘛。我呢别的不会，但是呢我会把这些东西，平常我们的启程都是剥来就吃，对不对？但在我手中我肯定不这样吃，我这人比较奇葩。今天让大家先感受一下，今天晚上已经很晚了，我回来的时候天都已经黑了，我们是在外面吃完饭回来的，但是我还是坚持拍了一个作品。那么先来露一手好不好？现在是秋冬季节，然后呢天气比较干燥，很多大人孩子都会有寒咳啊什么的。那么今天呢我会蒸一个盐水橙，这个盐水橙呢消痰止咳，所以呢今天正好我也要喝一点。我记得2019年的时候，我从四川回到广州，去到一个朋友的国学书院里面，在那里面呢帮他们改善厨房伙食、膳食这一块。正好那个时间也是这个时段，我是11月份回去的。然后那些孩子全部都在咳嗽，整个书院的孩子80%的孩子都在咳嗽，老师们一筹不展。但是那一天我去买这个脐橙回来，给孩子们蒸了以后，每一个孩子喝完了以后，当天晚上就没有那么多咳嗽了。3天以后，所有的孩子都不咳嗽了。所以当时我觉得挺欣慰的，这是我的个人真实的人生经历哈。所以呢，就是说，我想把我这些好的东西呢，都分享给所有的朋友，希望能够对你们有用哈。接下来我会用启程这个橙子做更多的美食。我的车。妈妈，我饿了，好累，妈去给你把饭做。妈妈，我渴了，好累，妈去给你烧水喝。妈妈，我冷了，刚做的棉袄穿上吧。我是妈妈的小棉袄，妈妈的心窝窝。现在我长大了，妈妈也老了，我要给妈妈最好的，妈是我的心窝窝，给她买点吃，再给她买点喝，有空常回家陪她，陪她唠唠嗑。做人儿女不忘父母的养育恩，乌鸦反哺我们要报答咱父母。妈妈我饿了，妈妈我渴了，做人儿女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妈妈她累了，妈妈她老了，家有一老如一宝，要好好爱护她。
长大了，妈妈也老了，我要给妈妈最好的，妈是我的心窝窝，给她买点吃，再给她买点喝，有空常回家陪陪她，陪她唠唠嗑。做人儿女不忘父母的养育恩，乌鸦反哺我们要报答咱父母。妈妈我饿了，妈妈我渴了，做人儿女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妈妈她累了，妈妈她老了，家有一老如一宝，要好好爱护她。妈妈我饿了，妈妈我渴了，做人儿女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妈妈她累了，妈妈她老了，家有一老如一宝，要好好爱护她。家有一老如一宝，要好好爱护她。哦，这个橙子真的啊，看这一盘水果沙拉被我吃的差不多了。哎呀，晚上回来我还吃这么多的水果，哎呀，没办法，我就是特别爱吃水果，无论走到哪里，我每天饭可以不吃，但是水果不能不吃。没有水果，我觉得我一天什么都没吃的感觉。可爱我这两个小熊陪着我，很多人问我一个人在这山里会孤独吗？那你们看看我会孤独吗？这半夜了，我还在这里吃这个，我的作品还没有发出去呢，我现在准备赶紧把作品剪出来。现在已经快10点了，哎呀，真的抱歉，今天出去了一天。哎呀，先吃完了啊，吃完了再发。可爱的小熊。把眷恋落在我心怀，阳光知道我的情怀。
我是苏小丫，我的故事很长，请不要着急哦，我在这里等你们。